台糖花莲区从民国86年开始，在台九线和花56线道两旁建构了环保林园大道，如今树已成林，更成为了光复屏森园区知名的龙猫树洞，引人入胜。台糖花莲厂区在26号的上午办理了环保林园大道成果宣导暨环境教育的活动，便是各个保林树种以及林道内环境的维护，参加了社区民众都收获满满。花56线道两旁四排的台湾栾树，民国86年台糖花莲区处种植建构成为环保林园大道，如今树已成林，开枝散叶，自然形成美丽的绿色隧道，被网友称之为龙猫山洞，成为知名的打卡热点。希望我们就近的邻近乡亲哈，村落的乡亲都能够多加的利用，好山好水，好树林，好风情。沿着县道建制的环保林园大道，台糖花龙区处结合环保署今天上午特别在此地办理环保林园大道成果宣导暨环境教育活动，除了共同维护林道内的环境，也由生态观察家带领大家认识并辨识各个保林树种。参加的社区居民都觉得活动非常有意义，更不忘分享美好的环境。当然要了，我每次是什么都是能经过。每次经过的时候最快乐的事情是什么？当然那个空气很好啊，新鲜啊。人家以前说啊，成年种树啊，后年乘凉啊。是不是这样？所以你现在是乘凉。哎、嗯。那希不希望大家一起来？比较大家来这边哦，相似哦，多好了。台糖花龙区处配合环保局，分别在台九线以及花56线道两旁建构环保林园大道，总面积有将近17公顷，种植了18种的树种，达到净化空气污染物及提升空气品质的效益。不仅是游客，更是社区居民休闲散步的好去处，让社区的民众了解这个环保林园大道的功能、也希望他们能够多多利用这个环保林园大道、来做比如说、散步啊，或者是、创造一个好的环境啊。平地造林超过20多年，创造环境优美林相及丰富生态资源。区处经理林祥珍表示，未来仍将持续推动，并串联周遭社区部落居民，提供良好的游憩环境及生态教育场所，提升花莲在地的观光价值。记者石玉兰光复采访报道。